由新北职训中心、新北高工及民间业者共同办理的堆高机维修人员产训合作专班，21号正式开训。新北市劳工局局长陈家瑞表示，很高兴第一次跟新北高工合作开产训专班。职训的目的有2个，就是帮劳工培养一技之长，其次是帮助企业寻找技术人才。今天是我们新北劳工局跟新北高工还有和泰丰田的一个3方的一个产官学合作开办的我们堆高机维修的这样的一个产训专班。那这样的一个训练最主要的目的就是希望我们的这些待业的劳工能够取得一技之长，那未来能够进入到我们接轨到我们的一个产业界哈。那这一班的训练最主要是我们的堆高机的一个维修，另外一个我们也会协助我们这些所有的学员取得我们的堆高机的一个证照啊，对未来他们在就业上一定有所帮助。新北高工校长林清南则提到，现在在实务上最受欢迎的是堆高机、天车、大货车3张证照，很多工作没有这些证照就不能做。拥有证照是未来就业的利器，希望学员们在这次的课程中能够有所收获，顺利结训。技术型高中是要跟我们产业界有一个密切的合作跟互动。这一次我们非常感谢劳工局给我们这个机会，那也感谢我们和泰丰田的物料中心来协助跟支援。我们希望给我们的学员有真正就业需求的一技之长，让学员在经过维修的一个专业以外，也有一个堆高机的技术的专业证照，那他不论在就业或者他实际上工作所需都能发挥所长。我相信这个班应该是我们产官学合作一个非常有意义的一个计划。谢谢。本次参与课程的学员们表示，希望借由这堂课程考取专业证照，能够进入大型企业就职，获得稳定的工作。这对于未来职业发展可说是相当的有保障。主要是说就是有透过一些机会，然后了解到就是说这个资讯，那就是可能就这个机会蛮好的就是借由产训合作专班，那去考取一个专业的一个证照，那也可以找到一个相对应比较有稳定的一个大公司，那去做那个比较稳定一点的一个未来啦，对。因为我想去我爸爸的那样塑胶公司上班，它里面会要求说要考一张堆高机证照，所以说这张证照的话，经纪公司会比较大几率这样子。堆高机维修人员产训合作班在有技职人才摇篮的新北高工场地进行训练，借重新北高工丰富的教学经验以及优质的训练场地，结合了业界的师资以及就业机会，期许未来学员们有机会进入优质企业就职，也能够有更好的职业发展。记者李根基新北采访报道。